大家好，我是小妍。家里有剥下来的玉米皮儿，千万别扔了。用玉米皮儿来做美食，端上桌就吃光光，非常的好吃又解馋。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吧。先把玉米皮儿处理一下，像这样不规则的，可以用剪刀将它剪下来，可以剪成一个长方形，把边缘都修剪整齐。剪好以后，先放进盆里，里面加入没过玉米皮的清水，加入1勺小苏打，苏打可以去除农药残留和虫卵。搅拌融化以后，泡10分钟。准备一个空盆，向里面加入120克的糯米粉，210克的大黄米面，80克的绵白糖，用筷子上下搅拌均匀，然后用250克的开水进行烫面，把大黄米面和糯米面烫一下，这样吃起来口感更加细腻。把开水全部加入里面，搅拌成这样的大面絮。因为是用开水烫的，现在面絮有点烫，把面絮晾凉，然后再下手揉成面团。这个面团比较软，比较黏，如果太粘手，可以向手上抹点食用油，这样就不会太黏了。玉米皮儿泡好以后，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再铺进蒸笼。现在开始制作小剂子，下手攥上一坨面团，用掌心团圆，再搓成圆柱形，再把圆柱形按扁，像这样扁扁的形状就可以了。再放进玉米皮上面，做好以后，上面再放入半个红枣，把红枣扣在上面。这个红枣已经去核的，这样扣上以后它就不会脱落了。然后开水上锅蒸15分钟，时间到以后就可以打开盖子。对面的你看到以后是不是很想吃啊？那就自己动手试做一下吧。将它取出来放进盘子里面。平时喜欢黏黏糯糯的美食，那这个小饼你肯定会喜欢，吃着软糯香甜，口感非常好。玉米皮儿在里面起了很大的作用，而且不粘手，拿起来吃真的太方便了。小小的也非常可爱，如果你喜欢就收藏起来试做一下吧。喜欢我的视频不要忘了点赞、评论、转发哦。谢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